好，年，我们参考这个猪，开始喽。要脚笔，毛笔马上变成这个逆时针或顺时针，这样搅，然后呢横画过来，推。你只要懂得推哦，这个力量感啊都很强的。再推一次，让那个末端的头有点不一样。你看，像这个也许是破了，然后有的它比较圆一点啊，这个比较尖一点，这往下方一点，然后它的可能性比较多啊，我们就不必要一定非得某一个形式。再来是这个叫撇点啊，三角点过来撇点。然后这个叫写长重一点，写过来轻轻的。好，假设你要让末端再重一点往下，像这三个就不一样。好，老师也欢迎。好，中间再提细，老师觉得这样的比较好。末端再加重一点点，再提尖，尖吧。好，这样可以再拉高一点，我觉得我写的比较低。然后缝，刚刚我们看那个缝很漂亮。对，这个缝啊，它笔画比较多，所以比较细。那缝我稍微说明一下，刚才那张不要的，对不对？不是。哎，这个要的，我刚不是写错了一张字，没有吗？没有。好，我就是这个哈。那个缝啊，按照我刚刚看到的，它是先写这样子，然后再写个横画。然后再写很像一个牛这个字，好，然后再拉竖笔，然后呢，它的这个很特殊是，它的这个两个撇呢都很长，然后点三角形在这里，啊，然后这个错步的拉下来，通过这个第二个撇，通过一点点，好特殊哦。然后这里再做一个马上上扬，再马上下滑一个滑梯，然后再出去，做一个很倾斜的一个形。这个形是这个字最重大的重点，啊，所以我们要把通过这个第二个撇这个表现出来，然后牛的这个撇表现出来，好，这是这个缝的，我觉得是重点啊。好，再逆推上去，逆推上去的时候，你不要破坏那个外面的界面，就是我们既然是用扁笔去写的，这个面扁扁的就好了，不要把它破坏，然后再从这里面再出来，它比较能够保证这个扁扁的感觉，好。然后将这个笔再过来，侧推是比较细的，然后是比较细的，然后再横，再来写牛，你们记得那个横画的角度，我都让它有点点变，或者是形状让它有点变，让它变成是你在写的时候是很自在的，就竖笔上再提细，粗细粗。然后再写个三角点，啊，我们各位练习的那种基础的技法里面用到的。好，开始往上高一点隆起来，再往下下降，再拉过去，这样，圆缝，大在这儿，啊，大跟有都没问题啊，都比较简单。通常我前面的这个开头呢，我会差不多用一种压笔的方式，先把毛笔扁扁的打开，然后把它做一个这个纵面，很长的线。如果你不太会的人呢，你可以把它拉一条直线，然后在这里去撑，把毛笔撑开，再往这边写，也可以了哈。这体细，再慢慢的写过来。加粗，停顿这里会有个尖的一个角，再横的拉过去，这样啊，这个字有没有？谢谢，这样就可以。有没有？好，老师现在做法都是在里面找字哦，也就是说我们刚刚使用的那个。对联的这个内容是来自于大陆的这个书法老师哦，已经帮我们找出来了，所以等于是我们自己坐享其成。
那当然就把它写好一点。我观察有无论写横或写撇都可以，先写都可以。好，所以根据我的感觉啦，就算你从撇开始写，甩过来再写这个也还不错。先写完横，在最近的距离写撇也不错。啊，所以不用太担心啊，这两者都 OK 的。我决定先写横，重量感完成，侧切，然后轻轻的急收，再往上甩，这时候再拉下来，这样就合理性就完成。这个叫自圆其说。无论是你怎么写，你都要有自己的一套把它说出来。说圆了就是成功的，这不是强辩哈，这是想象。我们跟古人打交道就要想象，这样。然后呢，再来下联是试想啊，试想。刚刚已经找到那个试了嘛啊，我说左边的横画把它再拉长一点啊，试想。对，重点。然后我也在关注一件事情，就是说我如何让这几根线的角度都略有不同。其实这两个角度已经有点像，这两个角度，那么是不是我可以再侧切下来一点点呢？啊，让它稍微不同。是。所以很辛苦啦，这人生的大事没办法的。好，我现在把试的这个部件偏右边一点，然后我们现在的拉下来这个竖折横也要比较偏右边一点，它重心不会有很大的一种伤害，反而会有一种成全感。这时候这个很长啊，这个很短，效果就出来了。有一种微杯的那种了解阴阳太极的感觉，而且这个想的蛮清晰的，我们就照写还不错。那想的笔画比较少，所以我们会写瘦一点，对吧？这样效果比较好。那他把上头的一个点的那个横画省略了那个点，所以现在写下来啊，有点点像眼睛的那个目的写法啊，这个倒是蛮特殊。只是呢，在左下角这里做一个提笔提，这样写很像眼睛的目哦。再拉上去，再要做脚笔，让它尖，再拉下来，侧上去，再写这个悬针，这样子有一个很美的地方在哪里啊？在这里很尖的出去这个空白就产生这个字很重要的一个呼吸点字要让它呼吸，字有呼吸就会好看。你们现在写的时候写成三角形的，因为这样看起来比较像魏碑有刀刻的一些金石的味道，看起来这一笔有连上去我们跟着连。然后把底下下盘弄紧凑一点，侧推，这小就完成了。第一张，这就是极字啊。练习帖的时候，你就直接临，不清楚的字就不写，算了放过去。那如果感觉上是你自己可以想象的，就自己想象，要不然就不要写它。只要把这几个看得比较清晰的字临过了。你就可以像我们这样子在进行极字的时候再复习一遍。那切下来三角形，如果有点湿没关系啊，就在书写的时候可以当做一种润泽。尖，这个尖的比较难。好，再来是平，这里让各位看，这样比较清晰。一样侧切，推上去，尖的上去，再下来，再打出去这个点，侧切，有一点点上去，顶着再上去。这个有点晕开了然后再从这里写，提细你的身体跟着往上移，再下来，好，
这样子的和平。我们要写春福满爱，老兄想的很好。我们参考什么呢？参考龙的这个感觉啊，我看的这个感觉就是一撇一捺，然后底下搭配这种方口型的，就可以作为这个字的一个结构。春，我这样讲听得懂哦？这是我10岁开始写字就用这个方法。啊，我要集字，这里面没有，我就这样想，这里好像跟去年类似，我来凑凑看。那一下就凑了，就越凑就越成熟，然后以后就写字就很容易了。尽量让它笔画不要太类似哈，让它有点变动。那因为撇它还蛮长的，所以我们要加强那个撇动式。这样，这是我们把它改造以后的比较可能的春。